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卫姐，今天又是一期互动游戏视频。我准备了4种臭东西，2个国外的，2个中国的。我感觉呢，应该是集合了全世界最臭的食物 ，Top 4了已经。新鲜长沙臭豆腐。哦，还有调料，看着很好吃的样子。哇，好臭！你干嘛？这玩意儿呢叫臭冬瓜，它好像是宁波的特产。哇！哇！它这个不仅是味道，它连质地都跟下水道那啥一模一样啊！下一个，难闻奶酪。哦，它是那种什么东西乳酸菌发酵的那种味道，酸酸的，在我的可接受范围之内，好吧？核弹级的这个鲱鱼罐头，其实我3年前已经给我们家猫闻过了，那时候还没有波氏兄弟，但是因为我已经闻过它了，所以我其实现在是很有心理准备的。哇，这个好难看！哎，已经。人类智慧文明的结晶，你请认真对待它，好吧？我其实现在是很有心理准备的。我收回我刚才的话，好吧？鲱鱼罐头还是王炸。接下来我要做一件很缺德的事情。这4个东西的味道呢，其实真的无限接近。那我就准备呢拿一块真的小猫咪的，让他们闻闻看。一般来说呢，他们闻到那种对吧翔的味道，他们是会做出那种埋屎的动作的。那如果他们闻到的是这几样无限接近翔的东西，他们会有什么反应呢？你们根据他们的反应来猜一猜，到底这5个香包里面哪一个是真的粑粑？来，1号。啊？不愧是你。我们看这个。Puppy， 出来。仔细闻一闻，仔细闻一闻。我想到角落一个喵静一静。埋了，埋了。哎呦，走掉了。这个会不会是真的粑粑呢？红茶立刻跑走了。小
想让从我们赛爸爸这里得到答案也太难了。好啦，现在每一个小戴达都已经给小猫咪闻过了，你们觉得到底哪个是真的爸爸呢？我们倒计时5秒钟，4、3、2、1，揭晓时刻。